届2018东盟文化艺术节日前在 Puente Hills Mall 举行，今年的主题为欢庆东南亚国家的文化与艺术。东盟十国驻洛杉矶领事、联邦众议员赵美心、加州众议员周本利、加州参议员候选人伍国庆、东盟人民协会主席 Nelson Young 以及东盟人民协会荣誉主席陈宝利集团首席执行长许坚等嘉宾出席，并为艺术节剪彩。艺术节以舞蹈、歌唱、时装和艺术展示等多种形式展示了东南亚国家丰富而独特的文化。东盟各国还在现场设置展台，展示自己国家的历史文化、风土人情和发展现状。今年东盟的轮值主席国新加坡还特别邀请了新加坡知名流行歌手 Nathan Hartono 向阳来到现场。向阳因参加选秀节目《中国新歌声》而被观众熟知，当天他演唱了多首歌曲，受到现场观众的热烈欢迎。现场民众对这样的活动赞赏有加，纷纷表示希望下一届还能继续参加。Asian Media 在 Hacienda Heights 的采访报道。